sample size， 所以你这个 piezo electric tube scanner 是在下面，它呢带动你的 sample 去做位移，所以你的 tip 不动，那你 sample 动，就相对来你还是一样少了一个面。然后呢 ，razor 的话也是一样 ，sample 上下 ，sample 本身上下，啊，所以它不太一样的地方，啊，这个地方就固定的，啊，光学侦测系统固定，这个 tip， cantilever 都固定的啊。那只有你的 sample 呢，它放在这个 scanner 上面啊，它去做位移。当然效果是一样的啊，效果是一样的。那剩下只有一个问题，啊，你在扫的过程里面，你怎么知道什么时候应该上，什么时候应该下？这一手啊，它是根据什么样的原理去做这个上下这样的调整？那这个上下，或者说你的 tip 跟你的 sample 表面啊，那么它去做上下 zero 的调整的话，根据什么样的一个东西呢？一个作用力，我们是用 atomic force 这样一个作用力，所以不是像刚才那个是没有接触啊，没有接触，但是很近，然后呢施加电位，量电位啊，没有接触。那这个呢是非常近，近到有接触到。所以它用的这个原理呢是不一样的。那左边这个图我刚刚你看过了，就是说这个 tip 啊，它这个上下这个距离呢，应该说往上往下这个位置不同的话，这个位置不同的话呢，你的镭射光出来之后反射过来之后呢，它会在不同的位置，所以你知道它现在比较高还是比较低啊。那至于说这个是怎么样的一个原理呢，去调整你的 Z 轴呢，我们要看右边这张图。右边这张图的话就等于说啊，你现在这个横轴呢是 distance 距离啊，距离。那这个零点的话呢，你可以想成就是我的代测的啊，我代测的这个表面的这个原子啊，它在最外面啊，这个表面，然后这个距离接近，就这个曲线是这样接近，是你的 tip 往下压，接近到你的表面原子了啊，这个距离越来越近，一开始呢是一个吸引力，所以它这个往下啊，作用力吸引先往下，然后呢更近的时候呢就排斥上去了。那我们要放的这个要放的位置要放多近呢？放在这个位置这个区域是非常近啊，所以我们说这个 atomic force microscopy 呢，它是有接触到，所以它非常近啊，近到的时候这个距离呢有排斥了啊。那么这里可以看到，就是说比如说我现在设定的这个参考点是在这么近的距离，所以它的你的一个 force 这个 tip 跟表面呢有这样一个力量，这个力量呢它正好你的相当于的距离是这个距离，所以你的一个力量在这边。那当我的 tip 它跟你的这个原子的距离呢比较远一点的话，就往右边移的话就远一点嘛，远一点的话呢我的这个力就往下了，更近一点的话呢这个力往上了，所以你这个力会改变所谓的 atomic force 啊。那这个力还是往上的话呢就往上翘，往下的话就往下沉。那所以你可以假如说我设定参考点这边的话，那这个排斥往上比较近啊，更近的话呢往上还有往上翘，你的光就跑到 B 来了，代表你现在这个 tip 它离这个表面太近了啊，所以你需要调整 Z 轴拉高一点，
让你的力呢再回到原来的这个位置，参考的位置。那如果说你比较远的话，那它就往下沉了啊，那表太远了，你要往下压啊，它就往下压，就这个往下了嘛，那所以你需要往上拉啊，对不起，就是说再讲一次哈，啊，你比较近的话啊，然后这个是你的参考点啊，你把它调到这个反射光是在这个零的位置，在这个中间的位置，那你往下右边移的时候，如果太近，那你这边是排斥啊，往上这个力量往上把它翘上来了，所以你这个时候呢代表是太近了啊，所以你往上拉了，对不对啊？那如果说你测到的是移动的一个位置呢，是比你参考点这个距离要远一点的话，你的力量呢往下来了啊，就偏低了啊，跑到 A 区域来了，那表示啊你距离比较远啊，所以你要往下，距离比较远，所以你要往下，让这个距离呢再接近回到啊你原来的距离啊，所以有这样一个方式呢啊，是你的近跟我的表面那这个距离啊，那么有这样一个差距的时候呢，造成你的这个偏折不一样的话，那你要做 Z 轴的调整，Z 轴调整降远。对不起啊，旋臂是固定没错，但是这个本身它有一个弹性了啊，所以它必须要非常的薄啊，所以它可以翘，这个翘当是什么样的 meter 这个距离的翘移动的。调整的时候是它是固定不动啊，就是说你现在这个往下它就偏下和往上偏上翘一点，就这样的一个动作。对，现在三步的下面啊，就是让距离增加或减少，这样讲会比较好。就是你的距离现在要增加还是要减少？因为现在三步在下面，没错。谢谢你啊。三步的下面是三步在动，所以三步本身只有距离的这个增加减少，这样讲可能比较好。那可以，谢谢，谢谢提醒。对。啊，没错，所以他必须要解决这个问题哈。好，他刚刚提到这个，因为非常近啊，接触到那边，叫尖端磨损，或者应该是说 sample 会不会被你刮伤掉啊？没有错，这个考虑啊，所以他有一个后来会有一个震动的 tapping 啊，这个很好的问题啊，会想到那边去。你有做这个专题吗？好吧，好，谢谢啊，这个很好的问题，我们待会会提到这个事情，因为他接的这个非常近啊，有接触到，是他会不小心会磨损，就是因为刮伤你的这个表面啊，所以这个样子刚刚讲这个原理就是说，它靠的是你的 tip 跟你的表面中间的一个作用力啊，他就把它叫做原子力啊。而事实上我们就所谓的 interaction 啊 ，interaction， 所以靠这个 interaction 的这个力量，你维持它就距离固定的话，假如说你的 tip 它测的仍然是一个碳的表面啊，有石墨表，那是相同的原子，你 tip 也相同的原子，所以它的作用力是你距离相等，它的作用力会相等啊。那么所以用这样的方式呢，也可以把表面扫过去之后，表面的高高低低呢，也可以。把它这个记录下来，然后重整了变成一个表面的影像啊。所以这个最基本的原理大概这样一个想法啊，那它也做出来可以用啊。那么这样方式的结果变成说，它除了你的 sample 是导体之外呢，非导体啊 insulating 的这个物质呢，就是非导体啊，那么它也可以去测啊，也可以测，所以你。
是 polymer 啊，或者 biosample 呢，它都可以测啊。那这样一个原理讲，先讲了几个同学没问题啊。那这个 tip 多见了，各位看一下吧。那这个都是用他们这个半导体的一个制程，十颗的制程做出来的。那早期的时候呢，还有研究实验室自己去做，那非常辛苦了啊。所以现在都是 commercial， 有专门卖这个东西的这个厂家，他只做一件事情，他就卖这个，各种形状、大小、尺寸都有啊，但这很贵啊，很贵。那你可以看到它的大小啊，就是非常 sharp 在这边。这整个呢是用细晶圆啊去蚀刻出来的东西啊，它的这个厚度是非常薄啊，4 micrometer， 非常薄，所以它有这样一个，如果有吸引力，它往下，排斥力往上翘，会很小弧度的一个改变啊。那这是课本上一张图了啊。那另外这张我觉得蛮好的，就为什么说啊我的 tip 要非常 sharp， 因为你不够 sharp 的话呢，你的解析度就不一样啊。所以这个 tip 比较粗啊，就最前面不够 sharp， 它的区域半径差不多这样，10 nanometer， 这么大啊。那右边这个呢是 tip， 那它的这个区域半径是小于1 nanometer。 那我的 sample 本身呢是颗粒啊，是 polymer 的颗粒，那它的尺寸是9 nanometer， 所以你的 tip 10 nanometer 的话，去摸9 nanometer 的大小，摸出来就是还是大概看出来，好像一颗一颗的嘛哈，模糊一点的时候，这个呢就比较清楚了啊，所以这个可以看出来说，你的 tip 的大小，那么跟你测到的解析度呢？是有绝对的关系啊！为什么你要求非常的 sharp 啊？必须这样子，你才有机会呢，测到了一个影像非常的清楚啊。那么解析度不够，看起来模糊一片。好，这个刚才那个谢宇轩了啊。Contact mode 啊，早期的时候都是 contact mode， 就直接放在那边啊，那接触到，那结果有的时候呢，不小心就把你 sample割坏了，割伤了啊。那么说现在我们很多时候呢是用这个所谓的 tapping mode， 那 tapping mode 的 tap 这是就轻轻的这样敲啊，这样敲了 tap。tapping mode 的意思就是这个意思啊。所以看图的话可以看到嘛，它是有某一个频率的去做这样一个震动啊。那这样子的话呢，一边跑它一边这样，让它不是持续的去。接触到那边，然后移过来的时候，可能就把它刮伤掉了，刮坏掉了，所以他用这个 tapping mode。那当然去怎么去做这个事情呢？仪器本身啊，帮你这个设计好。那是整个仪器的装置图了啊，放 sample 的地方 ，XYZ 的 piezoelectric 这个 tube。放 sample， 然后你的 tip cantilever， 所以这个是固定的啊，这个是可以很小距离的位移啊。然后这个地方没有秀出来的是光，镭射光跟 detector， 它是用一个方块放这边的 force detector 啊，它是用镭射光跟这个 photodiode， 它是放一个方块啊放这里。那当你要控制，就这边测到的信号呢要回来啊。让这个 scanner 的 visual 要做调整啊，那接这个电脑去做这些事情，那 image 能够显示出来了。那 AFM 本身的应用，当然最基本的还是可以看到表面啊，这个原子的一个分布嘛啊。那但是呢，这样应用不够，就是说。这个科学家们不满足啊，就是这样子的话呢，他在做应用上面还是有限，所以现在发展出来，
我们都叫做 atomic force microscopy。但是这个力呢，作用力呢，就很多种了啊。那我们做化学的，你有兴趣的是化学力 ，chemical force，chemical force microscopy。所以，假如说我今天啊，在你的 tip 上面去做一些修饰的话，那么就可以去做不同的应用。那像他们材料的人，或是电机的人，他们的材料如果说你要测的表面有所谓的磁性的话，那你要去看表面哪个地方是有磁性，哪个地方没有磁性，那你就要去设计你的 tip 要有磁性，所以可以测这个磁的作用力 magnetic force。 那我们的课本上这个作者呢，他就举了一个例子，那个例子很早了，在上一版就有了。那在那个年代的时候呢，是刚刚出来最新的啊，现在已经很久了啊，有十年了几乎。那当然在十年里面，这个一个应用呢更多了啊。那像我们蒋老师或者是这个谢老师他们实验室啊，谢淑芝谢老师，可能应该都是做这一类方面的啊，我不知道啊，我来猜了啊，应该是做这一类方面的应用啊。好，我们这个地方呢就用课本上的这个例子呢来简单的呢来看一下到底可以做什么事啊。当然这个例子呢只是秀一下说可以做这个事。好，那这个地方我们叫做 chemical force 啊 microscopy CFM 啊，你必须要把你的这个 tip 要做一些处理啊，你才能做你要做的事情。你看一下它怎么处理呢？这是 tip 啊，是这个氮化矽这个材料。那这个材料当然都买得到，就是说这个 tip 现在你不用去伤脑筋说我要去做什么特别，不需要去买就是了。买来之后呢，你要做处理。第一个，在它表面镀一层薄的筋膜啊，就又听到一个筋膜啊。我们在讲到 surface plasma resonance 的时候，筋膜啊 ，gold film， 那很薄一层啊，这画得太厚了，很薄一层啊，这个筋的膜啊，覆盖在你的 tip 表面。那接下来呢，我们要做一个事情啊 ，self assembly 啊，要用这个 self assembly 这个技术呢，去接上你想接的东西啊。这是你们的作业啊。OK， 那我们就来问一下哈，好，请各位上来说明一下什么是 self assembly 这个 monolayer 啊。那我这边有几张图了，我看蛮多同学呢也是用相同的图啊。那后面还有一张图，所以上来的同学呢，你可以用这张图讲，也可以用这张图讲，随便你讲啊。我们就一起听一听哈，大家都做过同样的作业，对不对？那同学上来讲的时候，你有什么问题你就可以问。所以我就找同学也正好是用这个图的啊。有没有谁要自愿？有没有同学？好。对啊。交给你，我这个给你了。好，我们一起听一下啊。首先，它是一个 AU 的表面，然后或者是不要念成 AU 哈，你就念晶也可以啊。它在晶，然后在细的一点零的表面上，然后有一层晶的薄膜，然后它用一个彩欧的 solution， 彩欧的 solution 里面它是有一层，这边这个黄色它是一个 SH 的基，那这个 SH 的基它会跟它的 AU
它会跟基地图所成，它会跟金图母形成作用。所以说在 biosensor 里面，通常用 SH 跟 AU 做结合，或者是用 NH 跟 AU 做结合。那它先把 Diol 跟 Diol 的 solution 泡好之后，然后我们这块基板把它放进去之后，那因为我们大家有做过 STEM 的那个题目都知道，它会因为这个 SH 会跟 AU 反应，所以我们只要放进去的话，它就会自己不断的这样上去，然后等到上去了，经过一段时间之后，当它的量足够的时候，它就会形成一个整齐的排列。那另外这个也是一样，这边也是一个 AU， 然后这边是 SH，SH 才要会跟 AU 做结合，然后它就这样自己，经过一段时间之后，它会自己排列的很整齐。好，同学没有问题问。有没有什么问题？你们都写相同的这个题目吗？啊，有没有什么问题啊？好，有没有问？场面装你是说这个吗？让它伪装那个流线。嗯嗯。那个金是怎么样的收缩？怎么样的收缩力做电解？流跟金有什么什么作用力啊？这个很好问题哈。啊，其他同学，你们不发问，表示你们都知道嘛，对不对？我可以问你们了啊，什么问题问你们了？知不知道？没有关系哈，没有关系。啊，你可以点个同学，看他们知不知道。好，再来看。配位键，何谓配位键？对，它可以跟流产生一个配位。啊，这个吗？好，等一下，配位键啊，这个比较专业的名字，是无机化学的专业名字啊。好，还有没有其他的答案？好，红子号。凡德瓦作用力。OK， 两个答案了啊，来。何冠宏，经过一种吸附的过程，先借由物理吸附，需要从半导体模型马上制作，等到自己做的时候，再用化学吸附的方式，用化学键构建这种方式。OK， 化学键，来。我就是那个，我觉得是，我今天讲的每，就是说今天那个，你在吸附的过程中呢，有它之间这个跟那个跟这个金的那个薄膜产生化学的键。所以呢，它是一个，它是一个比较强的化学键的方式去跟它连接的，对，它接上去，它比较过滤掉，所以就说它有一个化学，它有非常高的化学强度。然后再来呢，因为整个这个东西，整个有机的 A 状分子在接上去，它是一个在热力学上它是一个光热反应，所以呢，它为了要趋向整个热力学的反应，它要趋向它的反应是最低的，所以呢，它会所谓的 self assembly， 它会自己接上来。那地接上来之后呢，这实验状跟地接状跟它们中间呢，有他们自己这样做的分子间的凡德瓦作用力。那凡德瓦作用力呢，它就会使整个分子的结构趋向一个比较就是一个 close tab， 它会一个比较紧密的方法去做结合。那这样会让人说它有很好的机械强度，因为它排列是非常整齐的。所以呢，接上一次之后呢，它有机械强度跟化学强度，所以这个结构就很重要。OK， 哦、oh. 好吧，谢谢啊，谢谢那个廖百胜廖博士啊，廖博士，啊，那个廖百胜啊，那也谢谢赖文辉啊，有没有给你鼓掌嘛？好，那有几个答案呢是相同的啊，那个陈冠宏的啊，赖文辉，那我不晓得那个叫什么名字，黄礼。名字忘掉了，还是有你同学吗？你的配位键，我们一般是讲，就直接讲的话是化学吸附了啊，那表示它是吸附，然后这个形成化学键，那这个化学键应该是公家键，我不晓得这样对不对啊？
那配你的配偶是不是也就是配位应该是成为一个界，也就是一般讲化学界的话应该是公价界，是不是应该是嘛 OK 那一般讲是讲化学界，那再广一点的话我们就叫化学吸附，那间事实上应该是间接的上面。那刚才那个赖老师讲的不错啊，就是说你把这样一个表面有筋膜的这样一个基板的那放到含有硫氢跟这样一个结构的溶液里面的话，那硫的这一端硫氢的硫的这一端呢就接到你的筋的表面吸附到上面去了，那么然后这中间是一个动态平衡，然后对这个地方呢特别强调了有需要一段时间你要形成那个 self assemble 这个 model layer 的话，你放在那边你不要动态然后它自己放在那边 overnight， 那它就表面呢会是那种非常整齐的很有规则然后非常紧密排列的一些 model layer。 那这边的话呢你可以看到比较清楚的就标志出来这个流这个金那东西不要念成 AU 就像你这些铜的话你不要念成 CU 嘛，铅的话你念成 PB 嘛，钙的话念成 CA 那你念成 NA 嘛，你不会这样念嘛，那钠 Sodium 嘛，或是钠钙就是 Calcium 或是钙嘛，第一样就是你要念英文就够，中文就是金那所以同学在讲的时候这个必须要强调出来金的表面的话呢那会形成 model layer 的这个 self assembly model layer 的话呢这边最常用的就是硫氢基硫氢根这边硫氢根，然后这边是直链的碳烷基了直链的烷基，那至于说最外面这一头呢是一般是硫氢根，然后呢直链烷基这边图的上面显示的这个烷基呢是16个碳直链16个碳，那另外一头的话就看你要不要接如果说有的时候我希望我的表面呢有特殊的官能基，我就在这个一头是硫氢根直链碳，另外一头呢就看你要放什么官能基像这个图里面的例子硫氢根16个碳，然后这个这一种呢放的是 Galaxine 我们待会讲的待会我们刚看的那个例子它在一个表面就是它做了一个特别做了一个 sample 的表面，在 sample 的这个表面上面呢它去布置了或者说去规划了两种区域，一种区域呢就直接就是这一段就是碳氢，就等于是这个东西一段是硫氢接碳烷，然后最尾巴这个地方呢就是碳氢这一种那我们说碳氢尾巴是碳氢，那另外一种呢它尾巴是 COOH carboxylic acid COOH 所以它在这个表面它特别去规划了一个图形规划了一个东西，这是它的表面所以这下面有应该我猜了它这个金然后呢它是一样的这个表面呢这个金在这边表面去 serve assemble 一层，然后呢它有一个图案在这边黑的区域呢它的外面铺路在那边的是 COOH， 白的区域呢就是 CH3，是它表面现在有一个图形在这边深色的就是 COH 极性的极性的，那白色的那个面呢铺露在那边的就是 CH3 是 nonpolar OK 所以请同学做这样作业你再回来看的话那就知道他怎么去做了当他怎么去设计这个然后让他规规矩矩的乖乖的就变成这样图案呢那个不知道这个有点技术那我们现在要介绍的是说
今天你希望有啊，你做好这样一个面在那边的话，你想知道有没有成功啊？还有没有按照你的设计真正这样排成那样一个图案出来啊？我怎么去看呢？在肉眼也看不到了啊，肉眼看不到，用这个什么电子显微镜可能也看不到啊，因为它分辨不出来，所以他就设计了一个所谓的啊，用到一个所谓的 chemical force microscopy 啊这样一个技术，就在我的 tip 啊，就先镀一层金啊，目的呢就是要再去在表面再修饰一层，利用这个 self-assembled monolayer 技术呢修饰一层啊，就在最外层呢啊，就在最外面这个关联基啊，他就修饰成两种，一种 tip 我修饰了 COH 啊，另外一种 tip我修饰了，没有修饰，就是 CH3， 就是 CH3， 两种啊。然后呢，去扫，啊，看扫出来是什么样的图形啊。好，啊，所以这一种，它画出来啊，就是表面镀一层金呢，然后 self-assemble monolayer 形成了一层呢是 COH， 表面是等于说是有 COH 这样极性的。这样一个官能基的表面啊，那当他去扫这样一个图案的时候，啊，这样图案的时候呢，他会经过两个区域，一个区域呢是白色区域，是 nonpolar CH3，啊，另外一个黑色区域呢就是 COH 这个区域啊。那各位想一下，再问一下哈，啊，扫过去啊，那我的 tip 现在上面是 COH 啊，扫过去啊。但我有两个区域，一个呢是 nonpolar 区域 CH3， 一个呢是 COH 极性的。那你的这个极性的 tip 跟这个 nonpolar 跟 polar 它们的作用力会不一样啊？不一样啊。 OK， 这个第一个答案对了，都不一样啊。那跟谁的作用力比较强啊？扫过去，跟谁的作用力会比较强？极性跟极性作用比较强，还是极性跟非极性作用比较强？来举手一下好了，那么极性跟极性作用比较强的举手。好，放下。大概全班都举手了。啊，没有错啊，没有错。好，我们看结果。这是他真正测到的结果。首先呢，刚才这个 sample 的面，它已经有图案了嘛，有两种极性跟非极性的这个面啊，这个最外面那一层表面。如果说你的 tip 不修饰的话，就直接用一般的这个 tip。没有修饰的话，那他扫过去的结果呢？分辨不出来，你的最表面有极性，没有极性。用一般的 tip 的话，一般 tip 指的是这个 tip 的话啊，那他没有办法去区别我是 CH3 还是 COH 啊，那个辨别力不没有那么强。所以他扫完之后呢，这个图不太清楚啊，是没有区别的，没有高高低低。但是如果说你的 tip 是修饰了一层带有 COH， 我们刚刚讲的是这个嘛，那扫过去的时候呢，那我们先看一下。你要记不记得这个形状是什么？黑的是极性的嘛啊，所以中间那个是黑的极性的，然后外圈是白的是非极性，在第三圈呢是极性啊，是中间是极性，外面非极性，再来是极性啊。好，那我们看到的呢，中间那边比较白。然后在外一圈黑的，在外面呢是白，那白的话呢代表说我的作用力太大啊，
吸引下去了，那我必须把这个距离增加，要拉开一点，所以它比较白，所以白的话代表说距离原来这方面比较大啊，所以它必须要拉开这个距离，这一组要距离要增加。而且你可以看到啊，这个极性的地方跟我的极性的性作用比较大，那个区域呢你就可以区别出来啊，这一块啊中间非极性的部分是黑的，所以扫完了可以看到这样一个 pattern， 代表说它这个 sample 呢做了成功啊，它可以看到这样的区别。那反过来呢，如果说你的 tip 在这边嘛啊，你的 tip 现在修饰的是没有极性的，同样的 sample 再扫一遍，所以你 sample 不要变，去扫一遍的话你可以看到极性的中间是黑的，外圈是非极性是白的，那么在外圈极性是黑的啊，所以非极性跟非极性作用比较强啊，所以非极性的地方呢它距离要拉开了，所以它是浅色的啊。所以这个图呢，这个是发表在哪里1994年啊，那发表在这个期刊啊，这个在化学期刊里面是很好的啊。这个是对，应该是上一篇了啊。这个是在哪里？在 Science 我记得啊，对，这个 Science 这个期刊啊。在我们化学里面，这个能够上 Science 是顶级的啊。全台湾现在一年没有几篇啊。如果上去的话呢，报纸上会大篇幅的报道。中研院、台大啊，发表一篇在哪里了？是吧 ？Science 上不得了的事。好，那可以上这样期刊的话，比方说你的这个东西的技术啊，就一定有什么突破性的一个发现或者发展啊。像这个地方呢，就代表啊，这个是一个应该是第一篇啊，用这样一个设计，然后呢证明说可以用这样一个技术呢去看，用化学力的不同呢去看表面啊。那我想这应该是第一篇啊。很重要的一个文献啊。好，同学没问题。那个上一次验片还有？对不起。啊，上次有。那个是他对，没有错。那当然，它的解析度来讲，应该是 STM 解析度比较好。啊，这个解析度，因为它是力量跟力量，啊，做那个没有解析度没那么好。这样解析度的话，应该 STM 解析度比较好。啊、还是有人用啊。这个尖端还是很 sharp， 还是很 sharp， 只是说它不是这个一个原子跟另外原子，然后靠电流，它是一个作用力。比如说我现在有一个啊，就是一个原子，哦，这个很 sharp， 没错，但我作用力的话是比较广。Interact 的作用力应该是比较广，范围会比较大一点，你靠这个作用力来区别的，这是我觉得了哈。啊，所以它这个 resolution 来讲，应该是这个 STM 啊，可以做到非常非常小的 nanometer， 这个大范围稍微大一点。那当然现在有作用力的种类很多了啊，我今天列出来只有列两种啊。那现在作用力还有其他的作用力啊，那在应用上是相当的广啊，相当相当的广。那我们在我们学校里面，我们系上应该所谓成功什么意思啊？就是在一般科学应用上最广，然后最成功最容易拿来应用的，就是单体。啊。然后我看的，我不知道为什么，然后我看了一些新闻，然后我就问他说，就是我认为是因为我那个硫接触在基因原理上面的时候，会因为化学吸附，然后它活化能力会很高，然后。因为它的金属的一个活化，然后
会不会比较我需要吸，就是那个每个活化体我需要我去吸这个有的能量跟吸这个不一样，所以说它才能够到我的就是单纯这样一个一个这样啊，或者是这种多，我想是一个样子。主，我没办法回答你啊，你的问题比较难哈，所以说可能要去问物化老师了。他会问他问题是为什么是单层而不是多层？他讲的活化人啊，我不知道啊，不会回答。OK， 好，我这边要讲的是，在目前应用来讲的话，我这边只列两种，尤其我们只介绍跟我们化学比较关系的啊。那事实上在应用上的话，磁力的还有电力的还有忘掉了，已经好多好多不同的这个作用力，就作用力的方式呢已经很多种被发展出来，在不同的领域在应用啊。所以我们的课本上基本上就强调我们在化学上面啊。那所以说这个化学力的话变成说你要去修饰你的 tip， 看你要接什么东西，然后你要分析的 sample 你要看什么东西啊，随着你的应用来去设计啊。那我们这章就讲到这边了啊，我们这章就讲到这边了。那我们先另外呢让同学再看一张啊，这两张已经看过了对不对，再看一张。那这一张呢比较像我在上一节课讲到 surface 啊，这个 plasma resonance 它可以做什么用，说可以当做 biosensor 啊，我们可以测去接了一个这个 antibody 啊，去抓你的 antigen 啊，你的分析物。那这个地方呢它是接 DNA 啊，所以它是一个 DNA 的 probe system， 也就是说 DNA 的 sensor 啊，可以测，可以抓 DNA。那我们上一个没有特别去讲它怎么去见血嘛哈，因为你的作业还没有做嘛，今天做完了我们就可以看了。那事实上也是用类似这样子的啊，这个筋啊筋的膜了啊，筋膜，然后这个地方呢它是红的代表瘤啊。这个流青根，然后中间一个很短的六个碳的直链，然后接上这样一段 DNA， 就 single strand 就单股 DNA 啊，那它还抓另外，就你要测的是另外的 DNA， 所以你知道那个 DNA 它的序列，那你就可以设计跟它复古的这一段 DNA 的序列。那设计好了，把它接在这样一个。这个接上啊，这个六个碳之类的烷基，然后留青根。那这个设计好了啊，然后呢，靠自组装的方式接上来啊，接上来。那接上来之后呢，那它只接了少量的啊，然后其他空的地方呢，它就用这样一个东西啊，也是一样，留青根这是六个碳嘛，然后 OH 把它补起来啊，就是我要的东西先接好。少量的，然后大部分的地方呢，我再把它用这样的补起来了。那我就看我这边漏出来的啊，这一段 DNA， 它呢就可以去跟你要测的这个 DNA 的这个片段，就你分析物的 DNA 已经知道它的序列了啊，所以这个是你设计的跟它互补的这一段。那这样一个东西做好之后，那你就可以去把你的 sample。你想知道你 sample 里面有没有这样有这样的这个 DNA 啊？就是说这个假如说是异常的，就我的身体里面呢，有哪一段 DNA 是异常的话，它出现会有什么病一样的啊？有这个关联性，这段 DNA 出现异常，那么它就代表它有病，那你就看你 sample 里面有没有这样异常的 DNA 啊？所以你设计好你的这个腹部 DNA。把它固定在你的 sensor 上面啊，金的薄膜上面，然后把 sample 放进去，然后看到底有没有接上去。没有这东西接上去，代表你的 DNA 都没有问题，没有异常 DNA。如果有东西接上去，那你就要紧张了，你的结果是阳性的，那代表你有病了。这就所谓的 biosensor 啊，这个 DNA 的 sensor。所以做法就是这样做，就是说。你的这个 cell 表面呢，就看你要测什么东西啊，然后你去设计它啊，用的方法基本上都差不多啊，都是靠这个
self-assemble monolayer 方式去接表面，修饰表面，然后去抓你要抓的分析物，你要测的分析物。所以测完之不，这个抓完之后呢，你要测的方式有很多种，有电化学，有荧光，还有呢就是我们上一节课讲的 surface plasma resonance， 非常灵敏的一个方法，镭射光照过来看它的这个角度啊，好吧。好，所以这个地方我们在上一课没有讲啊，就是你的这个表面啊，那么怎么去修饰它，用的就是一个 self-assembly monolayer 的一个技术啊。那么这个刚才讲陈光宏讲没有错，那目前呢你要去修饰表面很多时候你看到文献的话大部分都是用这样一个技术，而且它不大部分当中用金了啊，那也有用这个玻璃的，玻璃表面细的表面，那么你当这个间接的地方呢就是不是硫了啊，是细的 COOH 了等等啊。好吧，那我们今天就上到这边啊。Thank you.